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破木未获为您带来的 Pokemon Go Battle。 我们今天啊主要是为了啊拿这个奖励，是吧？还差三场胜利，但这个三场胜利有可能不到一个赛的就打出来了，所以我们今天玩一下这个比较 spicy 的这个阵容啊。这个 Fantasy Cup 只能有钢妖和龙，是吧？我们试一试看啊，这个阵容怎么样这毕竟已经出水了，虽然分数还比较低，要是新阵容有可能不会那么容易五比零吧。我记得上次好像就打了个四比一还是怎么着，忘记了。我们五十几连胜也被破掉了啊。好 ,Stamfisk。一二三四五六。好。我们打了可以换啊，我们后面两个都是不怕斯坦福，不是啊？哟呵呵，他直接不挡，他直接被我们搞下去了。那我们就挡一个，把他farm down吧。他不会没见过我们冒老大的可能那个 close combat 吧？好，直接被我们farm down啊！他不会上一个 Togekiss 吧？那我们就麻烦了。还好，还有水妖还好。二三四，哎，怎么打五下？我是四下，不过还行，好，阿祖还行啊，阿祖还行。咱们猫老大把他阿祖勾出来啊，其实咱们 save speed 就是为了勾出阿祖来啊。好，这是个 CMP 不错。因为我们后面那个火龙是非常怕阿祖的，虽然我们带了 flash cannon 啊，所以我们猫老大的起草可以对付这个阿祖。Ice beam。一二三四五六十，哎呀，他换了一个刚下来，那我们就换火龙呗， flash cannon 就完了呗。这是没办法的，肯定会挨了一下，咱们就不挡了。 Zap Cannon Not Effective， 没有降攻。他最后一个他肯定会挡的，可以看我咱们应该感觉用那个了。把他放能量，那我们不挡了，我们直接猫老大在一个 Close Combat 估计就死了，是吧？他既然能把我 farm down， 我们有个盾的问题也不大。他不可能连放两大招是吧？不用起草，直接把他刮死了啊！好，先赢了一把，是吧？如果三连胜呢，咱们还就不能再录下去了啊！因为我们明天就是七天连续的啊，准备开个城啊，正好跟第七天连续的那个奖励搞起来。不过我故意选啊，故意前面输上两把，这一个赛的就得打完了。猫老大，哎呦，这是个火吧？这应该是。哎，他不是啊，他果然是火，那肯定我们来了。要是阿祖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好，我们基本上已经是两个可以了啊。先把阿祖勾出来啊，是我们必须要做的，肯定要挡一个了。一，他也肯定会挡的。先把盾耗一耗啊，为我们后面的火龙做准备。一、三、四，啊，来吧，那把它farm down应该是可以的吧？好。发当之后 close combat 的那个大嘴娃是吧？应该妥妥地拿下他一个盾，把他盾下掉，我们火龙就可以。一、二、三、四，有点卡啊。五，糟糕，放出来了。SB 我们肯定是不挡的呀。
死不了的，克制的，嗯。来。哇，他不挡啊，直接被我们 Close Combat 挂了，然后再一把火烧死，哈哈，进行二打一，哎呦，那是妥了，妥了，妥了，是。正好他 Rock Slide 也好了啊，他看好像是个 CMP Rock Slide， 咱们是不用挡的，嗯。然后我们肯定在一个 Cross Combat， 他这个一把鱼就挂了。Rock Slide 我们死不了了，你看这非本系的，直接再把他烧到 Cross Bank 啊，那或者再比如说再一个 Rock Slide 来，哎对，那他肯定进入 Cross Combat 范围了，他是不可能对着我放两个 Rock Slide 的，嗯，我们的斩击速度也是很快的。哎呦，我们都已经快了，拜拜了林磊，咱们的猫老大又立功喽。嗯，好，99，还差一胜啊。哎呀，猫老大确实还是可以啊。然后那个 Save Switch 那个。暗影的这个沙漠蜻蜓也是非常不错的，嗯。Antaria 咱们得死能死得硬啊，但我们的大招都不好对付 Antaria， 后面两个，哎呀，这个阵容不好打 Antaria， 是，嗯，那我们干脆两个，一个起早，一个 Close Combat 算了。他们挡他一个，你必须要把他打残，没有别的选择。哎，他不挡。好，咱们先骗他一下啊。哇，他有80地缸啊。还好，那还有戏啊，那还有戏。然后用我们沙漠蜻蜓把他80地缸给 farm down，嗯。然后用 Dragon Claw 打他肉。我们肯定是不打了。沙漠蜻蜓看你的了啊。看他是已经快死了，三，哟，感觉居然把他farm down好像不大行了，我怕我扛不住他的大招，嗯，所以我们沙漠精灵比较脆。哎呀，这他失误了呀，这绝对他失误了呀。那我肯定不挡了。最后一个不能挡啊，敢扛住了，扛住了，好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现在盾都没了，我还有两个 Dragon Claw， 应该能赢 CMP 吧，嗯，应该能赢 CMP， 我觉得CMP， 嘿嘿嘿，我勒个去，这把
冰哦 yes 哦 yes 这把赢得爽啊，以这把作为收尾啊，咱们的第100场胜利相当满意的，哈哈对吧？对方就是失误了，他不该挡我的那个 earth power， 他应该送掉八 z 钢的，嗯，哦，他可能送，哦，对的，他必须挡，因为他 antara 已经残了，那个他可能怕没法把我 farm down 是吧？所以然后他最后一个也是怕那个萨摩蜻蜓的，嗯，好。那今天就先打到这里了，我们要等到12点之后啊，那个再抓一个这个黑龙，等到12点之后，为了开城啊，跟这个领奖励是吧？万一后面继续打完的话，有可能会亏两场胜场，是吧？好，那个大家周末愉快啊，我们下期再见。